如何配对 Approach S40 与 Garmin Golf App？ 首先开启手机上的 Garmin Golf App， 选择更多 Garmin 设备，新增装置，长按手表右上角的按键，滑动至下方选择与手机配对，在手机上选择 Approach S40， 开始进行连线，输入配对码，装置与手机就会自动连结。完成之后的设定，配对就完成了。